好得很，好得很。他还记得你的味道。那猴活着的时候，只知四处求人，哭哭啼啼。死了还祸及子孙，引得你们一个个送上门来。我这大包都快装不下了。康金龙，你法性已通，出来帮为师试试他的成色。这只猴是否够格做我的弟子？
再轻易涅槃。